大家好，欢迎回到看跨进球阿米的阿米秀。我们面前有一个跟我是我们一起这样留着这个发型的朋友，但是你们想象不到，就大概在一个月前，他是留着大背头、辫子扎到背后的福州的应该叫应该10多年的跨境电商老兵了。这个飞沃的江峰江总，江总你好。江总呢，算是福州飞沃，算是福州卖家里面算是领军的这个企业了。可以简单跟大家介绍一下您跟这个飞沃吗？可以，飞沃是从09年进入跨境这个行业的，其实09年进入这个行业也是比较有渊源的，就是看到众腾看到王总做得那么好，然后我们就参考他的模式啊，我们也慢慢步入这个行业，然后09年嘛，我们一进入这个行业做的还是一倍。因为当年是09年首回用亚马逊，然后eBay 的时候做的话，一直做到13年，然后亚马逊就是进入中国了，然后我们也很有幸加入这个亚马逊卖家团队之一，然后从13年开始，我们就大量的铺货，就是曾经我们最高的时候就是飞沃做到25000多个 SKU。涉及的品类有山西数码，箱包、鞋类、家居等等，还有一些美妆之类都有。然后到了15年的时候，15年下半年，因为这个市场开始发生一些竞争了，而且竞争是开始慢慢激烈了，然后我们就开始往精品这条路去走。在15年下半年的时候，我和的公司的股东就是一起商量一下，就是决定了就走往大件、高客单价的这种产品。后来就选择了按摩仪这个系列产品。从16年开始，1月份我们就正式开始销售按摩仪，选择的站也是美国。一直到现在，我们就是专营按摩仪这条线。做到目前的话，一年大概也能做个1万多台的量，大概一个飞沃的一个成长史就是这样子。张的这个福建福州市的跨境电商协会的会长，这个我上一次去福州应该是快2年多前了，2018年这个 eBay 在福州开大会，我去福州。哎，好久好久没去了。那天我们朋友问我，哎，要不要去福州？我说福州发生什么大事了？啊，原来是江会长您的大事，恭喜恭喜恭喜！对，福州这边你看啊，从刚刚做完这个一轮融资的这个众腾，包括您刚刚提到了这个飞沃，其实也学习了，也参考了一些众腾当年去做 eBay 的一些思路跟方法，大家各自走着不同的一个路径。那众腾呢，现在在跨境电商、物流、新基建这条路上。已经走得非常的不错了。那飞沃选择了一个做大件产品，像您刚刚提到的这样按摩椅啊这些产品，而事实上呢，这18年下来，整一个的大件产品也发展得非常好。那为什么在这么一个企业发展特别特别不错的时候，您会选择去做一个福州跨境电商协会的会长？因为很多卖家说：“哎呀，我不想搞那么多东西，你有什么问题敲敲来，我们吃个饭喝个酒就好了嘛。”我记得我们俩是见过面啊，是在18年在深圳宝安，对吧？那为什么？为什么？当时我记得你是跟王钻一起还在听这个乐天听雅致他们在讲，过了没多久变成一个协会的会长。这个其实做这个会长，我觉得也是蛮荣幸的因为福州这边跨境企业做的规模大的，年营业额高的，其实有好多家，更多的还有现在还藏在水底，还没有露出来的，其实我们都不知道的。那只能说这么多年，几位福州的企业发起人我们就是相互会比较了解一点然后就是推举我当这个会长。其实这个协会的话，早在去年10月份的时候，我们就已经就是开始筹备了。原定是在今年2月份的时候，
去举办这个成立大会，但是当时大家都知道疫情这个原因，所以一直推一直推迟，从二月份后来推到啊是不是三月份四月份，但是疫情还是没有转好，然后最后就定在上个月，也就是六月十号那一天，我们就是举办了这个成立大会。其实我们福州这个协会从筹备到上个月成立，其实这中间我们协会几位发起人，还有包括去年我们走访的，就是即将成为我们的这些副会长的这些跨境的这些兄弟伙伴们，其实这一段时间这半年过来，大家都在就是收集福州各个卖家和服务商，包括当地的政府对于协会的一些要求，或者说是一些需求，我们也积累了很多的这种的信息，所以在六月十日那天，我们才举办了，把准备工作全部做好以后，就是举办了这个成立大会。包括在成立大会的当天，我们也和像福建的比较。就是自己的高校，像江学院我们协会也会啊，还有福建省福建会，我们也一起签订了一个，就是电商学院这个框架，就是为了之后能够更好的为我们福州跨境这个行业、卖家企业、人才输送这一块，奠定一个好的基础。包括也和很多地方的一些银行啊，也做了一个相当于一些未来一些这个行业资金需求这一块，为银行怎么样能够扶持我们这些企业啊，这做了一个非常好的一个沟通和交流。从您刚刚所说的，其实就是协会更多是作为政府到行业的一个桥梁，然后高校跟企业之间的一个桥梁。包括主要是像资金这一块，还有一些原来在传统商贸商界的这些力量，协会作为一个很重要一个桥梁，去跟福州的本地的跨境电商卖家作为一个这种我们叫帮扶。那其实像我们之前所了解，整个福建在跨境出口电商里面，除了像众腾，除了像飞沃，还有像紫鸟啊也是非常出名的这些本地的卖家企业跟服务商。那其实在本地的这些卖家组织啊社群其实挺多的了，我其实挺好奇的啊，这个协会跟社群之间有区别，然后又有什么样的这个不同吗？这个我还是就是说按照我理解的协会这一块做一个大胆的一个阐述。因为我们福州跨协就是我是认为说作为行业里面的企业和政府之间的一个桥梁纽带，这么我们要做什么？最主要是我们协会要做什么？那我的理解就是，我们会在未来的时间里面，应该去怎么样去配合政府，去打造这个产业集群，去规划一个非常完善的一个跨境产业园，然后呢，借助这个园区的一个力量，向政府去反馈一些行业的信息，为行业内的卖家去争取一些好的政府的一些政策，然后同时再收集更全面的行业信息，集中这个我们这个福州或者甚至说福建的全国的跨境圈子内的这些资源，然后去为卖家去举办一些真正对卖家有益的这种各种活动。那到底区别就是跟其他的社群也好组织也好，到底有什么区别呢？那我是觉得，因为协会是在政府这种比较严格的这种监督下成立的，那我们成立完以后，现在又是在福州市商务局的指导下进行各种的一个行业活动。那鉴于政府和企业之间，我们又是属于一种非盈利性的这种社会组织嘛，就是说我们不用说去担心，就是我们的收入是什么样子的，
因为我们这些发起人也好，或者协会里面行业协会里面一些理事会长啊、理事啊或者会员，其实大家都是每一个都是一个企业，其实赚钱呢还是以企业赚钱为主，那就是借助大家一起帮忙，借助这个协会的力量，看看能不能帮自己的企业去谋取更大的一块的福利，而不是想着就是靠协会要去给自己去赚一些钱，我觉得这个是不正确的啊。就是我觉得应该是区别在于哪里，就是一个协会和其他的这种社群组织的一个宗旨的一个区别。我非常欣赏江会长您刚刚提到一句话，就是协会它是一个桥梁，这是一个基础的一个职能，第二它应该是一个非盈利的，就不是完全市场化驱动的这么一个组织，因为它方面把上传下达嘛，对吧，就像您说的，一方面是把这个本地的这个土壤耕耘的更好，协助政府去做更好的经济，同时呢在一个基础上能够把这些主要的商家引导到一个大家都能挣钱的这么一个氛围里面去共同发财，我认为这一点非常重要。那我们就有一个问题来了，您刚刚提到整一个的抱团发展福建人尤其从古至今都有非常强烈的这种拓展精神啊，爱拼才会赢啊，这个爱拼才会赢，这个福建人的这个整一个精神其实是全世界都闻名的了。那在整一个是十多年时间，飞沃从过去到现在，尤其您刚刚提到这些观点，在一年前两年前我是很少很少在不仅仅福建卖家，甚至华南卖家、华东卖家很少很少听到说我们要走到目前来，走到这个拥抱无论是来自政府的支持要还是更多的来自传统的这一块。那其实你们是怎么看这个协会对你们来说是一个契机，那下一个阶段飞沃会往什么方向去发展呢？因为你们选择的赛道其实在这两年是无论是市场的增量还是来自于资本市场的支持还是来自产业带的支持都是非常强的，你们是怎么看这个自己的未来呢？飞沃未来，我刚开始的时候我介绍一下飞沃之前是什么样子的，一直到目前是什么样子的。那未来我觉得飞沃还是走我们就是比较专精产品的这种的路线。前几年大家一直都在想着做精品精品，那我觉得现在接下去不单单我们就是只是精品，我们应该把怎么样把这块精品这块做得再精，把这块精品的部分再发挥得更大一些，把一些消费者对于这个产品的传统理念的一个功能，我们能不能给它突破，就是在精品的里面再给它多加一些内容，能够让我们这个企业或者说我们的品牌产品就是走得更长远。当我们不说未来十年会怎么样子，我们首先就考虑到我们未来三年或者未来两年我们是否能够达到一个高度，那我们这个高度到底是怎么去运营的呢？那正常来讲我们跨界上都会大家都会给自己设一个目标，那设一个目标一年增长30%还是40%，但是我们自己的企业做这种大件的产品高客单价的产品，这种我们还是保守一点，我们未来的几年的计划会让每年增5%-10%，我们主要不是为了说我们一定要把生意做得多大，因为在这么竞争的一个环境下，我们是想我们怎么样能够生存下来，怎么样能够在这么大的一个竞争的一个市场氛围里面，我们能够把自己的企业给做得更好一些，做得更长久一些。所以我们未来的路线还是会专注我们目前的产品，继续把这个产品再做得更丰富，内容做得更大，争取我们在这个跨境的这个海外市场的氛围，我们占有一席之地。
非常棒，这个江总，你提了一个我们一直在关注这个行业变化的一个东西。您刚刚提到说，哎，阿米，你也注意到了，我在我介绍飞沃的时候，我们讲过，我们之前也几万个，甚至上十万个的 SKU， 到最后我们聚焦在大件产品，到聚焦到按摩椅，到您刚刚提到的啊，别人可能是说，哎，我每一年要20%、30%、50%，甚至100%的增长，我的团队要从100人变成1000人，这样一个相对比较激进的一个增长。而您跟飞沃，你们会选择说我们保持5%、10%的稳步增长，把产品做精做透。我特别注意到在您之前接受这个其他的一些介绍的时候，您提到一点，就是你们选择了很多现在在深圳广州卖家不敢做也不愿意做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策略，就是选择入股工厂。我是很好奇，为什么你们会作为一个贸易型的卖家，有人说我是精铺卖家，我是精品卖家，但是很多人只停留在嘴巴上说，哎，我可能只做一个产品，我在内容上面，我在市场上面，我在物流上面，我可能相对来说专注一点点。但是你让他们说，哎，你要不要考虑去再深入点去做产品，再深入点去做工厂的这个参与呢？他们说不，这个太重了，我们不想做那么重，我就是个赚钱的，我就是个搬砖的。而飞沃，我们注意到你们其实也已经渗透到了工厂这个体系里面，其实为什么你不会怕自己都做不重吗？其实我觉得我认为是说，当年为什么就是要回头再去讲当年为什么会选择这一块的产品。但是其实这一块产品，首先当时的想法是比较幼稚，就是说是不是有一个资金门槛摆在这边。因为在当年2016年选择做这个产品的时候，我们其实这个行业，全国的行业其实做高客单价的卖家其实不多，肯定是有啊，就是不多。但是我这里面当时也没有了解到底有多少的卖家做这种搭建高客单价的。那我就想说啊，我们就是从大众里面选一个小众啊，我们就是既然不能把小件给打造好，那我们就要去选择市场的一个小众的一个体系。那所以当时第一个观念就是说，是不是寻求高客单价的产品，这个是一个资金的门槛来做一个介入。介入了以后，慢慢的才发现，不仅如此，因为你高客单价的产品的话，其实一分钱不收货，你这么贵的产品，那肯定它贵的道理。那贵的道理在哪里？那就直接就引发出来产品的技术门槛。那当然我们确实不懂，在技术门槛这一块，我们其实飞沃交了不少的一个学费了，然后后来觉得我们公司觉得跟就是商量一下，那要突破这个技术门槛的话，那我们只有去入股工厂。如果不能入股工厂的话，其实这些产品的核心啊、商业机密啊，可能我们都不懂。然后所以说，入股工厂其实是为了弥补我们对产品的技术不足的这一块。那入股了以后呢，然后到了后期，那我们就觉得，哎，这里面又有收益了。为什么？成本得到了很好的一个控制，质量得到了一个非常完善的一个把控。那成本降低了，我的售后质量我也降低了，那我这里面反而就是利润增加了。所以说，做搭建产品就是成本肯定是最重的一块，我们要就是控制，首先要控制好整个的一个成本。你本身在这一块上面，我们资金当年是确实是很不足的。然后第二个就是在物流这一块，因为做我们这个行业的所有的卖家都知道，搭建的中国在海外的物流费用是非常非常高的。那怎么样才能让老外就是能够既能买到我们好的产品，又能够把整体的一个价格给做下来，把完全就是用一套我们怎么样去优化这个流程，围成了一个目标。
然后怎么样是把自己的产品质量越来越提高，把整个的收入越做越，那这样子就是把我们成本就控在里面，那客单价就能保证着越来越低的一个客单价，并且就是吸引越来越多的卖家去购买我们的产品。